哎，你觉得投顾老师都觉得股票永远会上涨吗？哦，答案我不知道哎。投顾老师都是经验老道的人哦，就是在股票市场，就算跌涨跌，然后崩盘，然后呢暴涨，投顾老师每天都在看盘。他们经历过了所有的大空头、大多头，那你会觉得奇怪，哎，为什么我的老师每天都叫我做多啊？他都没有觉得好像有一天会跌，就算有一天跌了，好像也不关他的事。那汪海华你在干什么？我的会员都说，为什么？为什么汪海华你每天跟我们讲要保守、保守、保守、保守，叫我们要放空、放空、放空、放空，然后每天在涨。投资人不知道股票是会跌的，投顾老师知道股票会跌，可是他还是硬是叫你去做多。那我跟你讲，不要做多。你不做多，那你要做什么？你就去参加别的投顾老师啊，不就这样吗？这世界上就是钱在做主，钱已经影响到所有的人的思绪了。因为钱，所以所有的投顾老师都是永远做多，因为他要收啊，收会费啊。跌下来说没关系啦，这只是小跌啦。然后呢，涨上去就庆祝，再跌下去就说这边底部了，然后到最后再跟你说，你看我是不是讲这边底部？这已经是被钱洗脑到生活中只有钱，人生命中就差不多80-90岁嘛。可是钱不是最重要的啊，最重要的有什么？你的亲朋好友，你的健康，你做的事情是有意义的。所以我可能22000就叫大家放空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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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涨到23000，你会觉得奇怪，这个老师到底在干嘛？我想要做点有意义的事情，就是我会员，你不要每天在那边永远做多，然后跌下来就损失了嘛，消失了。所以跟你讲，你要去检视一下这一件事情。这边盘整，然后呢，从23000点跌到剩下17000点。17000点，这个是很壮烈的牺牲呢。然后现在又涨到23000，23000还是永远做多。那有一天又遇到17000，这前面也有遇到17000过啊，不是吗？那你就觉得奇怪，这些老师是不懂，不知道股票是会跌的吗？这边17000跌到剩下15000，这边是18000跌到13000，股票是会跌的，不是说每天都涨欸。那为什么有些老师怎么一辈子都在做多？你不觉得很奇怪吗？那这18000到13000你要怎么度过？这半年你要怎么度过？你会说找到万中选一，中原一点红，1000只里面涨的那几只，那就代表那个老师很厉害，是这样吗？你要从几率大的里面去找嘛。从18000跌到13000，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找一个跌的股票空。你要去找到18000跌到13000，然后还要涨的股票，那就是逆势而为。所以涨到最高点，你就要知道，其实现在所有的人手中全部都是多单，
他希望另外的人进来买他的多单。我就说，你今天买的多单，你明天是想要卖的，你今天的买方明天会变成卖方，这就是股票的一个道理。它跟掷骰子不一样，掷骰子你每天大的几率是1/2，你股票一直涨上来，它隔天再涨的几率不是1/2，它是会有人想卖。就要这样做啊，所以我就指数在高点，我的会员就问说，你有没有多？你会不会告诉我做多的股票？我昨天就跟一个会员讲，那你就做多富桥吧。富桥今天涨到7%，又被带到下面跌。很多会员其实看到别人一直涨，一直涨，一直涨，一直赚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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心里就会觉得心情不好。我的邻居每天都在赚，你在这边都让我没有赚，心情就会不好。人都是比较的啦，你要去跳脱。当你邻居亏的时候，他不会跟你讲他亏。你大跌的时候没有亏到，你也不用跟邻居讲。我觉得也不用跟邻居在这边讲太多东西。现在期货又拉上来，我觉得明天还是要找一个机会去空。台积电变成操作指数的工具，真的很惨烈。台指期，我们看一下即时走势好了。这边开盘前还跌到平盘下，23220，对不对？23220拉到23406，是不是拉了快要200点，差不多200点？拉了200点以后，到最后收在22990。23406，这个406消失了，变成22，是不是从高点到低点是400点？从低点到高点200点，200点400点，加起来是600点。600点以前这种就是断头啦，如果你一个不小心做错就断头啦。台积电就是在这边先开低，然后呢拉抬上来，拉指数，拉完指数再杀多。现在台积电就变成指数的操纵指数的工具。重点是它也高了嘛，你怎么跟人家在山顶上玩什么呢？有新闻台访问我，就是台积电你在1130块你做多，你就是山顶上玩了。台积电没有汇损，其他都有汇损，所以说它涨上来，指数就弄到一个最高点，它也弄到最高点，然后就开始有卖压，利多出尽。所以我就说你要去偏空操作，找一只亏损的公司，它就会跌了。反正大家也不会相信啊，就是你要跌到最低点的时候，你才会知道那一种痛苦。给大家看这一只联雅。529跌到剩下209，529跌到209，这边是不是从2月跌到4月？这个状况，你如果你有多单，你敢跟你的邻居讲说你现在联雅怎么样吗？它股票是会跌的529跌到209很多呢。你如果持有它的空单，它有股票期货，你是赚到爆掉的
股票它是会跌的，你要有空单你就赚到爆掉了。所以说神盾、安国、上银为隐汉，今天是21号，今天22号，昨天空广宇跟新汉，今天空安国、台宏、神盾。我就说好做与不好做，好做与不好做的原因，就是因为股票涨的时候你在做空，股票跌的时候你在做多，那就是不好做。如果股票跌的时候你都是空单，你就觉得好做哦，好简单，好简单。股票涨的时候就很辛苦，很辛苦，很辛苦。可是你要知道，股票它迟早有一天会跌啊，你辛苦到最后，你就会得到报酬啦，你会得到收获哦。大跌的时候，你赚到一笔钱，你不要把它输光了。假设你1000万赚了500万，涨上来你输回去200万，你是不是还赚300万？300万再跌下来，你又再赚到300万，你就变600万，是不是就赚600万？你要上上下下来回做，然后不要在逆势的时候把你的钱输光，那就好了，不要翻船。这就是我的会员，我希望大家能够做到的一件事情。所以今天就要教大家空安国啊、台宏、神盾啊。基本上还要看吗？就是通都是跌的很惨啊。神盾是不是拉高拉到147？如果你空在147，最高拉到147.5，你空在147，这边是8-9%的利润。安国拉起来128.5，空你不要最后尾盘回补都赚了6%。台宏这边还有到49.6，最后也是跌3%，4.87%。你只要随便空，到最后都是赚，因为今天也大跌，今天就是空单的送分题了啦，不会每天都是多单胜吧，对不对？你空单总会胜利的吧？安国、台宏、神盾，这就是空头走势，你就开始顺。我就说你加入我的情况，多头走势我们可能进2退1耶。你要守住你的资产，可是空头来的时候你就赚，一直赚。要有这一种骨气，你不要看到人家涨，然后乱了阵脚啊，就会赚钱了。机器人的和春跌2.9%，坤银也是跌，上银也是跌，隐汉也是跌，这些都是我说你要去布局波段空单的啊。你布局波段空单，你现在是不是就赚了？上银，你做多，你做多上银，你要什么时候你才能够赚到钱呢？从6月开始到现在，你怎么做才赚得到钱？你要在这里买在206.5，上银你要在这里买在206.5。今天收在209，你才勉强有赚钱，或者是在这里你买在200块，你今天才勉强有赚钱。它是从250开始跌下来，坤银也是开高走低，和春也是开高走低。我就说，每次名人讲到机器人，你做不到上涨的那段，你要做下来的那一段，就是这么简单呢。隐汉也是这样啊，做弯管机、工具机，而且是传统产业的工具机，做弯管机、脚踏车的把手、排气管的排气管、汽机车排气管，现在就是不景气嘛，现在只有 AI 有景气嘛。那隐汉他又说他有切入机器人，
这些都不太可能啊，不太可能成真的，所以就大跌了。所以说你现在就是变成你空头你就赚了，你就可以跟你邻居讲，我放空赚很多钱，他们之前做多上来赚很多钱，你总和赚到钱就够了。基本上总和你有赚到钱，那就是赚钱。我多空双向，我不用每天跟你唬烂说指数要到24000啊。我每天在那边讲啊，错了就错了，对了就对了，赚了就赚了，亏了就亏了。我是知道股票怎么做的人，我知道它涨上来是题材面，所以说你放久了你就会赚。有些基本面好的，你就不要去空，你就是要去做多它。可是现在指数在高点，就不能去做多它，就是这么简单。不要每天找一大堆飙涨涨停板的，然后跟你讲它很强，那些都是不太可能实现的任务。可是很多的投顾老师就是会分成10组啊，每天把涨停的都发给10组里面1人发1支，总会乱枪打鸟打到了。可是这样子他过得会不快乐，他的人生就是以赚钱为目的，把自己的快乐建筑在别人的痛苦上面，他是不会快乐的。好，今天就讲到这里了。如果你要加入我会员或操盘营，就拨0800668568，或在 LINE 上留言。启发投顾汪海华，拜拜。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